我觉得虾的做法千千万，对象做的最难忘。剁好的虾蓉加入秋葵子、淀粉、黑胡椒，抓拌均匀。沾一点淀粉，中间的虾滑就没那么容易脱落了。一勺生抽，一勺番茄酱，一勺淀粉，半碗清水，搅拌均匀。有虾滑的那面向下轻煎，等到虾滑变色了，再淋上料汁。糖和水的比例是2:1，熬成焦糖色，倒入模具里，薄薄的铺一层。这里要注意，牛奶的温度不要太高，80度左右，要不然鸡蛋就变成蛋花了。铺上保鲜膜，戳几个洞，防止水滴进去。蒸好之后要冷藏一会儿，可以大大增加你脱模成功的几率。他对今天这两道菜的评价超高，你也快做给你爱的人吃吧。